各位朋友们，大家好。那马上呢，就有一个厂商拿一只手摇磨豆机过来，也是上海那边咖啡展的时候一个供应商。这一只磨豆机呢，设计满满，简洁有力。那我们再看看说它到底有什么厉害的地方。打开来，很简单的一个盒子，可是问题它这个打开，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垫片。盒子里面呢，藏有另外一个小玄机，里面很简单，知道它自己的一个磨豆机的一个本体，有点像那个汽车的卡泵这样的手感。45的刀盘，檀木，是檀木吗？这个木头看起来蛮精致的。没有了，那我们来看看上面这一个小玄机。打开来呢，这个毛刷，我很喜欢这些小东西，就是代表了这个品牌的一个精髓，所以它看起来质感各方面还不错，有点像眉笔。不管磨豆机够用就好。第二个，把它包起来，这是手摇磨豆机的外出的一个束带，而里面呢就是它的说明书。它的名字叫幻刺 Pro 咖啡磨豆机。然后呢，它特别的话是它是外调式的。不是，是内调的，所以一般消费者会比较喜欢外调式的。而且呢，之前的梁金哥卖那一只手摇磨豆机，它外调是比较下方，所以有时候你磨的时候可能会卡住这个刀盘，可以那个刻细度可能会跑。那它是坐在比较上方，所以你握的时候，你在摇的时候就不会碰到这个外调式的这个刻细度。好，120格，超精细的调节环啊，到底那120格有没有那么多差别，这我不知道。冲泡建议呢，意式咖啡是15到40格，摩卡壶30到65格，手冲是70到105格，那叫最贵。那我们就先把它归零一下，这是对准的，所以我们把它调到最细的部分，然后再要调到他说的70格哈。好，来试试看。今天使用的话是米诺咖啡一直以来销售冠军的马拉威水洗中浅焙的意剂。卡进去，磨。这个一磨起来的手感跟顺畅度跟上一次就有很大的差别，因为它握起来，女生哦，我是以女生的标准，这样握起来也是比较可以掌握得住，因为我的手臂就比较小，然后这个球哈比较大，所以你这样施力点会比较好一些。它调整的这个70格的话，好像还是有点略粗，建议可以再细一些会更好。像它这样子的刻细度的话，应该60应该会比较回甘度会比较好一些了。流速非常的快，还好我用川流，所以甜感还是有的。太快了，1分15秒。真的要磨细一点，差不多，55到60，这样的调整刻细度会更好一些。顺口度好，所以这支马拉威意剂的话，大家可以平常哈，想要喝咖啡的时候是一个蛮不错的选择 ，CP 值又高。今天的这一支幻刺 Pro 的磨豆机就给大家做一个参考了哦，谢谢大家，拜拜。